各位好，OK，那今天讲这个题目比较是针对所谓的目前比较夯的那个廉价航空的部分去讲，然后也就是目前我正在是我自己个人网站在开发过程中的一些心路历程啊。那今天大家就不好意思，我先可以先做一下意见调查吗？那这边有常上 PTT 日语版的人有吗？应该大部分都有，应该有几个少数有。那可能今天你们看到的东西，应该都是我在日历版发表的东，大部分都是有发表过的东西。那就是大概会稍微讲一下。那除了一些技术面的部分，因为毕竟这场比较是偏技术面性质的东西，所以可能还是会讲一点。我怎么去？没有啦，怎么去爬？目前主要几家航空公司的一个票价资料，怎么去把它捞下来的一些过程呢、啊？那当然不会跟你讲一些比较违法的东西，譬如说，可能大家去 Google 现在应该都知道一些 paper 啦，就是一些 paper 部分可能不会提啦。那主要讲的是大概这两块吧，就是主要是主题就是买机票不是一件崩溃的事，以及说。买机怎么买机票？有技巧性的买机票啦。那不好意思，我可能还是要广告一下我的网站啦，因为这是我目前个人在正在经营的，就是 Just 崩溃 Dummy 的一个网站，简称就崩溃啦。那主要这个网站是在做所谓的历史记录，就是票价的历史记录的部分。现阶段是这个部分，就是说，因为。各位可能应该多少知道，联航的机票属于大概是一个浮动性质的一个为主，一个特色主要是一个是浮动性质啊，就是说有时票价会很高，有时票价会降下来。那目前这网站是主要有在做这样的一个记录过程，那以及一些初步的一些统计。那明年度大概会做预测啦，就是说票价的预测走势的部分。那以及做一些官方没有的查询，就是一些辅助查询的部分。那下面大概就是一些我目前收录的航线以及它的票价资料。那这数据我有更新，就是算到昨天有3000多万笔吧，就是国内线跟国际线的部分。那每日在十几万笔在成长，那这边大家看看就好了。那这大概是一些网站的截图，那这部分就大概就稍微各位可以自己上网站看一下，那大概就是长这样子，那以及说刚就是说可以跟多家做比较之类的，那以及说可以查一些剩余座位数，就是目前这个票价的剩余座位数。那在网站的大部分就是这样，那大概就是基本功能大概就是在这些。那还是回到这一次那个主办这个主要要讲就是有关于去捞各家机票的部分的一个说的一个部分。那这个老实讲，刚开始开发的时候，我就刚开始开发这个部分的话，就是没什么头绪啦，就是大概有几，就是说就是针对去网站去做它页面分析，然后去找它规则下来，然后再写成 script 去捞。那大概这部分就。花了蛮多时间吧，在那还是提一下，就是在这个爬虫部分，大家应该可能大家大部分应该大家都清楚那个流程，所以这边只是把维基的图拿来放一下，能冲页数啦。就是它其实就是一个，它就是只是写一个 script，然后做一个定期排程的方式，然后去捞我要的页面，把页面上的资料。萃取出我要的一个内容出来，然后再存到，看是存到 database 或是其他那个储存装置上面。那大概来讲的话，一般来讲，我们要去爬一个网站的东西，那最简单就是应该说，如果我要去爬一个网站的东西的话，那我是不是要我可能要先对网站有了解？那大概这几种，大概有这样的，如果说有这样的一个有几种，这大概比较应该怎么讲，就是
就是我要去爬一个网站的东西，我一定要先了解它的内容嘛。那如果说内容上大概如果有这三种特质的话，那你再爬起来，爬虫抓下来的过程会比较轻松。那一个就是所谓的有行动版，就是因为一般来讲 PC 版跟行动版的页面组成会有点不太一样，因为它要针对行动版要针对的是手机装置或平板装置，所以它的有些页面上设计上会比较单纯，或者是比较简单。那这样的话，你在分析那个网页内容上会比较方便啦，而不是说你要去捞 PC 版那种已经是比较复杂的那种页面的话，那有些 PC 版网页它根本就不让你捞，那你也没办法，你那这样你也没辙啊。所以当然如果说你一个网站它有行动版的，那是最好的。那再来就是纯文字，就是不要有图片什么之类的，就只要是它是文字之类的，那也是更好。那最好是它有直接开 Open API 给你用，那更好啊。那就我直接捞它的那个，直接去抓它的 API 的网址下来，它就是就我要的资讯啊。那这两张这张是乐淘网站的，它左边是 PC 版的，右边是文字是行动版的。那各位可以看得出来是说，这两种再来应该说左边版的是因为它，应该说右边版会比较单纯，因为右边版全部都是字，而左边版它基本上有参照的一些图片，所以说你在整个抓下来过程中，分析过程上，右边的文字的部分会比较方便抓啦。那这个是就是我这刚讲就是是哪一家的？捷星，捷星他有开，其实他就是有开那个 Open API 在上面给，就是直接他就是有放 Open API 在上面，所以直接捞他的 Open API 下来，他就是里面有所有的那个各阶各等级的票价的资讯都在上面，所以直接捞下来这样就更快了，你就连网页分析都不用做了。那再来就是说除了我们一般来讲这几种之外，那有些网站就这三种都没有，那怎么办？那这样的话你就要直接去捞它 PC 版的网页部分。那可是你在像大部分来讲去捞 PC 版网页部分，它就会有加了一堆奇奇怪怪的机制啊，比如说转址或者是说 session cookie 之类的。那这样的话你必须要先知道说必须要先知道它是有用到哪些那个机制去阻止你去捞那个网页的资料下来。那这个比较经典的例子是台湾五房的 PC 版的订票网页，它是有用到转址，然后再加上 session 这两种机制去阻止你去做一些不正当的合法的存取的一个动作。对啊，所以说变成说你必须要先知道说它转址的内容是什么，那去针对它内容去取得它转址内容，然后再去做第二次的一个捞取啊。那所以以台湾来讲的话，会遇到大概就是HTTP 302和 session 的一个情况。那它原则上第一次存取的时候，如果它本身没有，本身会看你的那个页面有没有 session 存在，如果没有 session 存在，基本上就把你挡掉了。所以你基本上第一次一定要拉它的 session。那再来就是做第二次再重新用取得 session 再去做第二次的存取，这样页面资料就本身就可以取得它页面资料。说是这样说的，因为这个当时这个程式我卡了多久？卡了快3个月才解决，因为它的 session 就是一直怎么样？它的 session 就是大概是每重新reload一次，它的 session 就完全不一样，所以当时在分析上花了一点时间在分析它的页面。不过它现在比较方便，它有行动版，它现在有提供行动版，所以直接去到它行动版的资料会比较快啦。那再来就是说抓的部分。抓的部分大概就是可能常见用内建的函数去抓吧，就比较内建是有可以用内建，但是内建本身要么是
安全性问题，要么就是你还要自己磕那个连线层的部分，磕那个底层的部分啊。所以刚比较常用的大概就这两个大概这两个内建函数的部分。那缺点大概就是说安全性问题，然后 performance 效率大概可能比较不好，那写起来会热热等，然后可能自己底层还要自己磕啊。所以后来我自己直接就是看直接上 GitHub 找看有没有现成的那个 script 的那个爬虫的那个套件，那大概有找到。我现在目前都是用这一支在做开发啦，就是国外人家写的，那它底层都帮你写好的啦，所以直接套来用就可以了。那它的特色大概是比较简洁啦，然后它可以去做表，可以同时模拟那个表单执行过程，就是说它你可以去模拟，就是说我一个 web browser 的一个执行动作，然后它会帮你带出那个结果出来。那缺点就是文件太少。就是当时看得很痛苦，他目前的文件只有 GitHub 上面这一份而已，可他 GitHub 上面这一份写的，我个人觉得是也是有点跨会看五啦。那他的衍生套件大概就是 Meek 吧，他 Meek 也是一套，也是做所谓的模拟的，也是模拟 browser 的行为的一个套件，那功能算蛮强的啦，那只是。我不需要用到那么强，所以我只用那个它上面那个我找的那个套件部分，所以用套件写出来程式码大概就这样，就是在这个程式码大概就是从去捞那个网址下面的内容，把它整个 catch 下来的，就是大概是就是这样的一个写法啦。那爬虫的部分大概比较要注意到，就是说你的连线数不要开太多啦，因为有些像我之前应该说前之前去一次开大概之前我去捞乐淘网站的票价资料，但是我一次开大概开十几个连线，然后就被对方把 IP block 掉了。而且那时候好加在那时候我是用那个浮动 IP 的，所以我直接换个 IP 就可以再继续捞了。那一个就连线，所以后来他们也有做一些反制，所以变成连线数不可以开太多。那连线数这个部分就是要用测的啦，有些每家航空的做法都不太一样，譬如说像乐淘可能同一时间只能让你允许五个连线，所以你开六个就会那个 IP 就会被锁了。那这个部分就一定要测，要慢慢测才知道说那个上限值大概会落在哪里，那以及说就是要让它 sleep， 就是说你每抓完一次让它睡个几秒之后再重新抓，不然你一直如果没有做 sleep 这个动作，一样也会被对方的 firewall 或者是应该是对方的 firewall 也会把你锁掉啦。所以爬虫大概要做的就是不要开太凶，以及不要开太快。那再来就是要看对方有没有改版，因为譬如说像香草改版改得算超勤的啊，就是基本上三不五时都用半夜给你改版，然后我起床之后发现到我前一晚的资料没有抓下来，那我就知道说原来他又改版了。那有时候改版这种问题就真的很难测啊，有时候小改版你可能花个大概一个小时就知道对方改版的幅度在哪里，那有时候是改版幅度很大的时候，那你可能要花半天去查说对方做了哪些事，那导致你没办法去抓到那些资料，所以一定要知道说对方的网页有没有做改版的动作，不然你一直没有抓到资料，你也会不知道啊。那最后就是错误判断，就是抓到空的或者是不是你要的资料的时候，程式要怎么去做回应？大概主要的一些要注意的就是这几个项目啦。那抓完之后就是要去拆里面的内容，那这个部分就大概又回到正规表达式的部分，那这大概就是比较是就是录我的部分啦。那因为我不会记录，我本身是不记录我的，所以我直接需要的时候才去查，可是我还发现到直接用 label 用别人写好的 label 去做就可以了。那本身我在用的那个爬虫套件，它本身是有提供
提供可以去拆解内容的部分，不过他也是要写入我了，那我觉得很麻烦，所以我直接另外找一个 parser 来帮我，然后直接用那个，因为大部分网页现在都是套 class 比较多啊，所以你直接搜寻 class 名称，就可以直接把你要的内容抓出来了，这样会比较快，而不用说你还要再去针对那个你要的那一个 field 去写去套拉说你要的那个规则是什么，所以我个人是现在都是用底下派的用 class 去找了，所以纵观上面来讲，就是说这个范例大概是用我是用套件，然后再去其实这个程式是去捞说香肠网站它最近有没有促销活动的部分，因为它的促销活动的网址的内容都会预先上架，所以大概前一天去摄取就会找得到那个内容，可以预先知道内容，所以我这样就可以知道说我到底要不要这时候要不要买机票，如果有促销活动我就可以拖到促销活动再来买机票。那所以这个执行出来的结果大概就这样子吧，如果不如果遇到内容没有出来的话，那就显示404，那如果有的话就把那个促销网址给整个秀出来，那点下去就会有那个内容出来，所以我大部分所以我基本上我都会预先知道说各家航空公司在近期有没有那个促销活动。那后端分析是因为目前我这部分都丢给资料库去处理啊，所以原则上这部分跟这次的主题比较没有太大关联，所以原则上大概就是稍微提一下我目前主要是在执行上面啦，因为我目前没有做到 partition 的部分，那我目前只有做 index， 那以及SQL 的语法改写部分，就做这两块而已啦，那 partition 还没有做，所以目前我是觉得我目前的处理速度应该算还可以接受啦，但是说那个时间范围如果拉太长的话，可能还是会让我慢一点，会拖久一点。OK， 那所以这边大部分上面就是主要是比较是技术方面的一个部分。那 OK， 那再就是我一直在做的啦，就是我就是在针对机票的部分，就是因为应该没有人会闲着，但每一天都是固定上去看机票，从年初看到十月，我看了大概将近十个月的机票，几乎每天都上去看了，所以大概有悟出一些心得啦。那比较一下这两句话啦，早买就一定比较便宜，那晚买就一定会比较贵吗？或者是然后下面是早买就比较便宜，或晚买就会比较贵吗？这两句大家可以思考一下，这两句到底是 yes 或 no 啦。那我们底下大概就是看一些我觉得一些我分析过一些统计分析的部分啦、啊。一般大家的认知上来讲，就是说如果说你本身对机票没有研究的话，那以为如果说本身对联航机票没有研究的话，会以为说我越早买会比较便宜，越晚买会比较贵，但是实际上不尽然啦、啊。因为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是我越早买越早买不见得比较便宜啊，但是我越晚买就会比较就反而还比较便宜。那会提这一张是因为这一张是我为了要去看那个 SK 演唱会的时候去买的，就是出发前十天，我有等一下给哥哥看机票，因为这一张是我出发前十为了去，因为那时候我知道设的是8月20，那已经是出发前十天了，所以我没有抱持着那时候就没有想说抱持着希望说一定会买到便宜，但是最后还是让我买到便宜的。那如果我们看一下近一点的话，那会有两个区段会是比较特别体，就是说它降价跟它涨价的一个趋势。那大概就是我算是有抓到mega，就是抓到那个红色区块那个落的最低点，就是在这个部分6980日币的部分，所以我那时候买刚好买到6980，刚好是它刚好降价的时候我就买了。那以及说它最后出发点一定是往上喷啊，所以就是往上涨，所以这部分大概就出发前一定会比较贵，这是事实啊，就是出发前就一定会比较贵。那只是说出发前多久才会开始贵，这就是这部分就真的要看资料才知道。那这是更细一点的，就是以小时为单位来看，就是从8980跌到6980这个区间
大概4个小时内的事而已啦。那就是我买的机，那时候付的机票啦，就是，就是8月20买，然后是买到6980的，然后是出发前10天的事。所以如果说整体来看，如果单看8月30的话，你会知道说，我整体平均的部分 ，ABG 是整体平均，所以是落在11000的日币。那但是说，我在出发前15天买的话，确实只要8500多块日币，所以表示说，越早买不见得比较便宜啊。那如果说我们再往下看，但是以这个日期来看，但是如果我们以整体来看的话，其实整体的话是指整个区间来看的话，那的情况大概也是会比较是，就是说会有一个区间带啦，就是说越接近出发日就会真的比较贵吗？不见得啊，就是说它会。以乐淘这个来讲的话，它整体平均会在整体平均的票价会跟出发前的某一个时间带是一接近的，所以只要能够掌握那个时间带的话，其实就不会买贵了，机票本身就不会买贵，但是不保证会买便宜，只能让你不买贵了。再来是香草的部分啊，那因为香草比较特别了，因为香草如果各位有大家有清楚啊，那个它的载客率就是一直都比别人高，所以它本身不促销。或者是说，他本身就是不需要靠任何促销手段，他机票一样都有卖。所以，如果你是要本身要搭香港航空的话，我觉得就尽量早买了。尤其是台北的，台北你不早买，大家基本上都买贵了。那所以这是香草的部分。所以香草部分比较特别是，越接近出发日期买，越接近出发日期的票价会越高。所以这部分就原则上就是香草，就是我觉得说是一开卖就买会比较好了。那当然，它是也是有一个时间，也有一个时间带会掉下来。那这个也是香草，就是过年前，明年过年的第一天的票价变化，单位是台币哦，没有错，单位是台币，所以是从10000多变，就是10000多啦，就是一开卖是7000多，然后大概1小时之后吧，1小时之后就变成10000多了，所以。这是过年前的，过年前算例外啦，因为本身过年机票本来就是不便宜的，联航也是，一般航空也是，所以过年本身你都要掌握第一天开卖第一天，开卖第一时间不是第一天，第一时间就要买了，不然票价基本上都是涨上去。但是也有特例啦，特例这个算是唯一的特例，台湾五航的例子啊，它前日前有一段，算是什么时候的事啊？8月份。他不知道是哪根筋不对了，就早上看是9900，4个小时后变成1999。那时候 PPT 有在关注，因为那时候大家都愣住啊，就是早上买是9999，下午4个小时之后变成1999，瞬间差了8000块，台币哦。所以，而且那天是2月6号，农历连假第一天。所以你说这个能不能预测？不，这就不能预测，因为这算特例的。这是算，因为基本上过年的票不会这样卖啦。所以你要说是工程师 key 错手误什么之类的，那就只能拿这个理由来解释。不然这个情况真的是比较少见，但是还真的有人买到啊，就有人真的等到了，等到。第一天两就是1999，这是未税吧？对，未税1999未税，含税不到3000块单程啊。不过这个那时候这个情况要配你回程日期就变成不能14号，14号是最后一天啊，所以就他好像有限说在你要在好像2月10号之前回来，这样的话你过年的票才可以控制在10000块有找。你过年要去找来回10000块的基本上不可能啊，除非你是。一开卖就买，所以台湾网这个例子有点特例啦。所以我回来讲这个，回来刚那两个问题，早买就一定比较便宜吗？不 ，no。那晚买一定会比较贵吗？也不是啊。那早买就会比较便宜吗？是，但是晚买就会比较贵吗？不一定。所以这部分就真的是看资，就是要看资料去判断啦。在买之前，你可能要知道的话，就是说属性啊，平日、周末或连续假期，
那这就是票价都有差啦。那以及出票时段，然后比较重要的是机票不能转售，因为联航怕你拿去卖，所以他的票是记名票，就是你没办法去转售，但是你可以送人，送你跟你同名同姓的人。不要看英文名字而已，英文名字只要对就可以了。你可以送人，但是像我就送过一张啊，但是没有人跟我名字一样啊。对啊，可是很多啦，因为网络上真的很多人就是同名同姓，真的有送出去的，有 很多大有人在。那最下面就是，如果你杯费要不要改期啦，就是手续费你要贴差额，联航都要贴差额啦，他不可能，顶多只能让你不用手续费，但是你一定要贴差额。那我像我就贴过，我还贴那个差额就可以再让我买一张啦。那是因为不得已，我要延后，所以我那个差额就是认了。那再来就是，心中要有一把尺，哪时买买多少。那再來就是，如果你是要看促销的，像譬如说像待会今晚6点香草要促销台北段的机票，那我觉得那个票价，我觉得是有点贵了，但是台北段的促销就是一直就这样啊。那大概就只要大概知道说各家促销的习惯啊，譬如说像乐淘2周1次，那一个月最多就2次，然后不会再超过了。那香草就是一个月，最近比较勤啦，它基本上如果台北高雄没有一起卖，它就是一个月至少就2次。像这个月就是啊，它就是台北高雄就拆开来卖啊。那捷星这边捷星是要讲日本捷星，不是亚洲捷星，你两个是不一样的公司。日本捷星大概就一个月一次。那在库航就周二啊，固定周二就会有啊。那在一个月至少还有1到2次。那虎航就是礼拜三，因为虎航是要跟直接就很摆明就是我要跟库航抢生意啊，所以他就人家礼拜五，我礼拜三、啊。然后如果你是要买日本回程的，不太好不好意思啊，因为日本回程他基本上不太常促销了，因为他都只促销台湾出发的。所以大家知道频率之后，就你会自己去猜说，譬如说像这礼拜，这礼拜乐淘也有，乐淘是到12号，香草也到12号，然后我一直以为台湾网也要有，因为可惜好像看起来是没有，所以乐淘完之后，大概下一波促销大概就是10月中之后了，就自己大概算一下10到14天这样一个 range， 就知道大概可以推说大概是哪一周会促销了，只要知道频率，你就知道说要不要等了。只是说看是有没有你要的时间或是航段而已。那再来就是，数值化，你买机票本来就要有自己要有标准啊，如果没有标准，你要怎么买，对不对？那过去这个在 PPT 上面很常看到，就是求神问卜啊，就是有人会发一个问求神，就是问说机票什么时候买会降啊，会比较便宜之类的啊。那再来就是卜卜呀，他推文就跟你讲卜，一定会跟你讲卜卜呀。那所以我现在都是直接拿数据来讲话啊，再的图就是，直接，就是说我有整理了8月25跟8月25、9月25的票，整个票价资料平均值啊。那这边就不做多做解释，那简报档我有放在网络上啊，我会给各位，那有兴趣可以看这个票价资料去自己去算说大概我要买那个航段的资料大概会落在哪里。那全部都有啦，就是台北大阪、高雄大阪以及东京，台北东京跟高雄东京以及冲绳还有羽田是很好的啦，所以这部分各位有兴趣可以下载简报档来看。那统计部分是因为之前因为有人问，所以统计部分是因为我把促销价拿掉了，就是分析部分促销就已经拿掉，所以看起来那个金额会偏高，原因是这样。那夏冬季是一起算，因为联航机票是一年卖2次，夏季跟冬季一起，夏季卖一次，冬季卖一次。那各位会看到说，因为票那个金额偏高，原因是因为这只能说台币卖的本身比较贵啊。如果你去看乐淘就比较明显，乐淘的台币卖的跟日币卖的差很多。所以为什么会有人想要问有没有台湾出发的乐淘机票可以用日币计价的方式？因为那个价差真的很大。那除外是虎航和香草的高雄段，因为时段差，
尤其是台湾网，它那个载客率真的是岌岌可危啦。那高雄段相传高雄段是一个班表问题啦，因为它的冬季班表很烂的，烂到我也不知道怎么讲。但是后来加班机，因为它载客率超好的，所以它后来有开加班，它加班是早去晚回，超早去，然后傍晚六点回来，那个时段超好的。他就是载客率九成，八月份载客率九成，然后就莫名其妙就跟你说我要加班增班了。OK， 那这部分是刚刚解释说夏季冬季要分开来看的情况是的来看的话，那这比较准一点啦，就是说那个票价不会比整体的还要，就是说会跟整体会有点不太一样。那再来就是这边开始讲都讲香草，不过香草比较明显，因为它的班次跟它的票价变化是有一个规律在的，就是说同一天不同班次，那它的月统计的部分是一开始买跟你后来买，应该说没有迫切需要的，你如果说你不是热门日期的话，都不要一开始买啦，因为它本来就会降，它就会降了。那大概是开卖后在两三个月之后，它票价就会掉下来，然后之后再涨上去。那这个规则在香草的每个航班基本上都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存在、啊，譬如说同一天不同班次的，这是另外一个日期啦，这个是十月份，那这个是九月份，那大概都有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也是不同天，但是同一个班次，刚刚是同一天，那这是不同天，那一样也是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存在。所以香草有比较特别的部分，就是大概会有这样一个。先卖比较高，然后之后再跌下来，然后之后再卖高。那再来这个是我把十月份的部分拉出来整个来看、啊、那会比较发现到说，一开始卖的票价并不是最便宜的。那如果把这个表那个变成那个统计图的话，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最上面最高的那两点是廉价，就是八号、九号，就是我们就目前这个时间点，连假是连续假期是例外，因为连续假期的票价本来就会这样，就会高了。如果我们把那两笔拿掉的话，这个账号比较更明显了。它的就是说一开始买的不会是最便宜的，但是你不要拖到最后，然后就涨上去了。香草有这样一个现象存在。在各个每个航班都基本上有这样的一个现象存在啦，所以各位应该知道什么，所以等一下促销可以买就买啦。我觉得如果说你们有计划要出国的话，因为它好像会税2000块有找的样子吧，所以数据上来看就是月中海不见得比较便宜啊。譬如说虎航跟库航的高雄段，因为它本身载客率的关系，所以它票价不敢给你涨那么多啦，所以高雄段的票价本身就是偏低的原因就这样子。那越接近出发日期，不见得会比较便宜，不见得会比较贵，是因为那以乐桃来讲，它出发前三十天的票价会接近平均价格，所以要买乐桃的不要拖到30天内。那我那个例子是例外，因为那个我自己有在研究，所以我自己心脏比较大了，我会等啊。那一样，高雄段的会比较便宜啦，因为台北段跟高雄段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差别，就是载客率的问题啊，所以。航空公司在制定票价后，一定会参考载客率。那很明显，高雄段的载客率就一直就是不高。那买过程还要注意到是名字一定要打对啦，因为我目前遇到的案例有去跟回都打错名字，打错好像打错一两个字，然后改名费好像就也是一张机票的钱吧，打错一两个字而已哦，字母哦，然后他改名费好像要1000多的样子吧。台币，要改名费，改名字要钱哦，不是改名哦，打错也要钱呐、啊。那在台湾出发的通常都是台币，不见通常啦，但也是有一些情况特殊。那再来就是，你没有买到就一直刷，就是刷页面，总会让你刷到的啦。那只是刷多久问题，有些人为了买一张1000多，刷了5个小时，跟有些人只花刷了10分钟就买到，那个运气问题啦。那不要选错了。下面那个经典啊，就是松山不是台湾松山，是日本那个松山，四国那个松山。
有些人就真的会选错。那再来就是高雄不是鹿儿岛，这个，哎、欸，真的不要笑，真的不要笑，因为真的有人就买成是鹿儿岛出发的、啊。这个在乐淘网站的问题，因为乐淘网站中文的网站的订票的页面地名的下拉式是英文，那因为他高雄跟鹿儿岛是排在一起，所以有些人真的会错乱呐、啊。有些人就是快速点呐、啊，就是你按 K 嘛，他就直接选了就点，然后完全不看呐、啊。那有些人就是买到鹿儿岛到大阪，然后上来日历版问，上来 PPT 日历版问乡民说怎么办，那就重买啊，不然呢？那松山也是啊，也是有人买到松山到大阪，他以为说是台湾松山啊，结果不是啊，那也上去问怎么办，他说你再买一张台北到大阪就好了，然后买了就不要再看了啦，对不对？是，对啊，买了就真的不要看了啊。然后 mega 就是要有备案啊，因为多找几个日期来选啊，不然，除非你如果是因为上班族或者是社会人士，就有因为假期的关系，不然尽量多选几个啦。除非你要跟人家，例如说，除非你是过年一定要出去，那没办法，那就只好屁股捏着就马上买下去啦，一万多也买了、啊。那自动填写的功能啊，就是说，因为抢票是大概是几秒之间的差距啊，你差人家一秒，你可能就买不到，所以那个。护照旅客资料可以先预填，就赶快先预填啊。譬如说乐淘，他可以先加入会员，把旅客资料建一建，那也是一个 paper 啊。那如果没有这功能，那就是直接用那个内建的那个自动填写表单功能，不然自己去找外挂也可以啊。那卖完就不要怕、啊，有时候有机会啊。这个香草比较特别，比较明显啊，就是香草一收进，除非是一开始就收进，不然你就一直刷啊，刷出来就是你的、啊。就订票过程会有一些加购的，那都不要管，除非你是结清库行会有差，托运会有差啦。就是说订票同时间、订票同时加购托运，或者是事后加购托运，那可能金额上会有差，不然有些就跳过啊。啊，反正你们目标是要买到票啊，你那些加值服务不是那么需要的话，你就这事后再处理就好了。啊，这个一定要讲啦。之前是收到 email 才算数，但是后来不是，后来你还要再上去看代码有没有效，因为之前就有人发现代码被吃掉，代码被官方吃掉的情况，所以这例子是库行啦，因为库行好像有人之前是代码是拿到代码了，但是他上去看代码是无效的，所以 email 一定要收到 ，email 没看到你就都不算数啦，所以你一定要收到 email， 那再來就是要代码看有没有效。那如果你没有收到 email 哦，但是你有被扣款了，那去找客服啊。最后一张啦。那 OK， 那这次的简报档我有放在上面，那有兴趣的人可以上网抓一下。那最后是我的 email 部分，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跟我 email， 你要求真问卜也可以啊，我接受啊。那或者是一些情况之类的，那不知道各位有什么问题之类的。谢谢大家无私分享。那我想请教一下，就是在资料爬取的时候啊，有遇过就是网页改版的问题吗？我想想了解，就是你是怎么处理这一块？然后另外就是处理的方式有没有考虑说，比方说你去抓网页的时候是把整个网页给抓下来？因为我在想说，如果说笔数太多的话，会不会旧资料就遗失掉，没办法复原这样子？谢谢。网页改版的话，因为我目前会遇到两种，我目前遇到的经验，香草有一个，它不过它是 API 的网址有改，不那个就好解决，那个、只要 API 对应就可以了，那它的内容跟上是没有变的。那另外一个情况是台湾虎航，它只做了一件事，它把 HTTP 改成 HTTPS， 就只加这个动作而已，那基本上它的本质上也是没有改变的。那只是说，因为我在处理 SSL 的部分的话，基本上没有会比较底层要改的是底层，所以本身跟程式在拆资料部分完全都没有关系啊。所以你问我有没有遇到资料遗失的情况，可能没办法在这时候跟你说做，因为我遇到的情况大概都是一些网址改变而已啦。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那个杨弘利先生。
那如果私底下有问题的话呢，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就你们可以留个 email， 或者是现在到这边来，就是来跟他做个洽谈。